大家好，这个视频呢是 OSINT 开源情报实用工具介绍 Part 8， 要给大家介绍的呢是 Sensys Platform。看过我之前视频的朋友一定还记得 Shodan 这个工具，可以查找所有 IoT 的 device。Sensys 平台有过之而不及，它号称可以知道和互联网连接的一切，大家可以免费注册使用。这个呢就是 Sensys 的搜索界面，可以搜索的东西非常多，你可以搜索 IP 地址、host name、domain name、location、service、software 等等。为了方便起见，我们就搜索 Web。这个呢是搜索结果有37000多条。我把浏览器放大以后呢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有非常多的 filter， 比方说 system、location、service、port 等等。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提供的信息非常详细，比方说从这条可以看出它使用的是 ASUS 路由器。了解的朋友都知道 FTP service 很不 secure， 现在都使用 SFTP。Sensys 还有另外一大亮点，它开始使用 GPT， 也就是说在这里输入你想要的问题，系统呢就可以给你自动生成查询的关键词。